大家好，我是可嘉妈妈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这里每天为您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，希望能给您的身体带来健康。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，欢迎您的订阅。最近身边很多大人、老人或者是孩子都有感冒、咳嗽，大多数人都是去看医生处理，但是针也打了，药也吃了，还是不见效，甚至越咳越厉害，白天咳，晚上咳，让人不得安宁。中医上讲，咳嗽会根据咳嗽的人身体呈现出什么样的状态，有寒咳或者是热咳，还有风咳。气温骤降，本来就冬燥伤肺，再加上空气寒冷，很多人都有咳嗽，喉咙干痒无比，尤其是孩子、老人免疫力低下，一旦染上，连晚上都咳得非常的难受。现在也是橙子大量上市的季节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祖传秘方。这个方法是姥姥用了一辈子的方法，百吃百灵，一次见效。我们一起跟着视频来了解一下。首先要准备一个新鲜的橙子，橙子的表皮我们先用食用盐将它搓洗干净。橙子搭配它一起，被称为是止咳第一名。连续吃上2天，轻松排出黄痰，喉咙也不干不疼啦，咳嗽当天就能缓解。橙子它有天然的香气，有丰富的口感，深受大家的喜爱。果香浓郁，酸甜适中，爽口多汁，含丰富的维生素 C、胡萝卜素、钙、钾等微量元素。适当的吃一些橙子，能够生津止咳，提高免疫力，有一定的止咳和化痰的作用，能够很好的缓解咳嗽。小朋友、老人也喜欢喝。橙子它的功效能够缓解咳嗽，对于肺燥引起的咳嗽有一定的作用。用橙子这样吃，它的功效会翻倍。橙子皮中的陈皮油有着非常强大的止咳和化痰的作用。如果这样吃，它的化痰效果会翻倍，吃一次基本上喉咙的气也顺了，痰液能够顺利排出，咳嗽也轻松的咳出。我们先将这个橙子皮清洗干净之后，再用清水冲洗一遍，这样就干净了。放入菜板中，用刀从中间给它对半切开。我这个橙子是比较大的，所以我一次只用半个就够了。如果是小橙子，就需要用1个。切好之后，将它放入碗中，然后在橙子的表层给它薄薄的撒上一层食用盐，撒好就放一旁备用。食用盐搭配橙子能够有很好的降火作用。很多人在咳嗽的时候，喉咙都是很干很痛，咳得说不出话，这个时候加入食盐就能起到很好的降火和缓解喉咙疼痛的作用。这个时候我们再来清洗1小块的生姜。生姜它不仅是厨房中重要的调味品，它还是重要的中药材，能够有散寒生热、治疗风寒感冒，对于咽干、咽痒、咳嗽、白痰都有一定的治疗效果。我们在咳嗽的时候使用生姜的话，这个姜皮最好不要去。姜皮是凉性，姜肉是温性，两者一起食用的话，它不容易上火。生姜在中医药中宝库，是另一个很大的温肺化痰功效，能够有效的缓解咳嗽。对于风寒引起的咳嗽，能够起到很好的温暖肺部，化解寒痰，有效的缓解咳嗽症状。无论是单独使用还是与其他食材搭配，都能起到很好的止咳效果。在这寒冷的冬季，用生姜泡上一杯姜茶来喝，能够驱寒保暖，还能够为你的身体健康保驾护航。每天1小杯，能够告别手脚冰凉，预防感冒、流鼻涕和咳嗽等症状。生姜的话，
清洗干净，直接把它切成薄片就可以啦。切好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准备2-3瓣的大蒜。大蒜它是香料，具有很好的消毒和杀菌的作用，而且大蒜入脾、肺经，对于咽干、咽痒、咳嗽都有很好的抑制作用，用来止咳化痰效果很快。大蒜的止咳作用非常强，最简单的一种方法就是直接剥好，给它切成薄片放入嘴里含着，细嚼慢咽，这样能够快速止痒和咳嗽。还可以直接用大蒜泡水喝，加上冰糖蒸水喝，也能够有很好的止咳化痰作用。如果每天早晚吃一次，3天就能够痊愈。大蒜你别看它既是我们厨房中常见的调料，它还具有非常强大的药用价值，因为它含丰富的大蒜素，具有很强的抗菌、消炎、止咳等多种作用，尤其是对于感冒、咳嗽，它就像是一剂良药，能够帮助迅速缓解咳嗽症状。治疗咳嗽最快的一招就是用大蒜冰糖蒸水，但是每次用量不要去大量哦，每次大约2-3瓣就可以了。将它去皮，然后切成像这样的薄片，然后我们把切好的生姜片和大蒜片全部放入盛纸碗中，放的时候要放得均匀一点，周围都要放满生姜和蒜片。放好之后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清水的量千万不要太多，大约浸泡到半个盛纸，这样子就可以啦。接着把碗放入蒸锅中，用大火煮开水，然后上气开始计时，蒸15分钟就可以了，不需要蒸太久的。亲爱的朋友们，视频看到这里啦，如果觉得本视频对您有帮助，请动动您发财的手，在下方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爱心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在蒸的过程中，就满屋飘着橙子的香味，闻着就非常的有食欲。如果你或者是家人正在受咳嗽的折磨，不妨试试这个小偏方。不管你是白天咳还是晚上咳，喉咙干痒、有气不顺，都可以去喝。喝完喉咙立马就舒服了，气也顺了，咳嗽当晚就能够止住。连续蒸来喝3天的话，咳嗽、感冒的症状都能够痊愈。不管你是家人还是老人、孩子，都可以试一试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，感谢大家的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